内心更期待在香港做一次展览，因为它有一种回家的感觉。香港的当时那一批设计师，我觉得他们的用的面料啊，他们的那些想法呀，对内地设计师是一个非常好的学习和启发。所以文化其实是我们的自信，自信是在内心深处的，而是外在的这一切它激活你内在的力量，所以你就迸发出来了。艺术是引人向上，真的让世界让人类向美而行。